21届小二班的5只小熊绝对不同凡响，可很多人弄不清谁是谁。今天就挨个认识下他们。混在一起的2个小胖子是福多多和雅颂，是干姐妹，是最胖的2个，都是蓬蓬脸、大脸盘。雅颂是5只中毛色最黄的一个，个儿高毛黄的小胖子就是雅颂，鼻梁上还有一条疤样的黑线头，人送外号刀疤颂。多多是底盘最低的小熊，短腿的小白胖子就是多多。剩下3只长得比较秀气。正和雅颂一起抢苹果的2只小熊是大班长宝星和表弟轮辉，是5只中长得最像的2个。他们的妈妈是亲姐妹，在美国出生的宝兰和美伦。轮辉是5只中最白的一个，小瘦脸，因和多多吵架一战成名。宝星后背的毛被剃过，新长出来的毛比较白，小鸟眼圈，眼圈下还像画了烟熏妆。长相最潦草的是金宵，也2代，脖子后的毛被剃过，还没长好，一打眼儿好像缺了一块。正面看，金宵的脸长得有点像头头，像有一圈抬头纹，是5只中动作最灵活的，是风一样的女子。5只小熊介绍完了，这回您能分清了吗？